赖清德到底取得美国信任了没有？赖清德还在观察阶段嘛？那一个观察阶段的人，请问一下，他敢说我今天我要读就读，我写一份讲稿来，美国老大哥你要看自己拿去看，有可能这样子吗？你觉得是老美 agree？还是我 order 你，逼着你讲这些话，我要求你要做到某几点嘛？美国会不会愿意帮台湾打仗？而问反的应该是台湾会帮美国出头当大陆的眼中钉。我们看到赖清德总统520宣誓就职，真的没有蜜月期，直接航向了深水区。他的一场演说让中共炸锅，国台办连续两次开炮，直接定调这就是台独痴心妄想。我们就问，这样两岸还能期待交流吗？学生交流有机会吗？观光交流有机会吗？会不会最后变成了梦幻泡影？就像刚我们虽然说先讨论到国台办，说连两天哦炮轰赖清德，但大家想说这意外吗？不意外吧，因为总是骂赖清德是第一个台独务实工作者，说哎呀这个台独啊自食恶果啊，下场啊死路一条，绝对是绝路。但各位啊，我跟各位讲，真正观察重点反而不是这个。俊祥哥，你知道第一个骂赖清德是哪一个单位吗？是哪一个单位？外交部。这不是很怪吗？对，为什么是外交部先骂？因为你国与国吗？不是，当然不是。外交部会骂，只代表赖清德背后有一个人的影子嘛？这个人叫谁 ？USA， 是叫 America 嘛？对不对？骂给美国看，当然嘛。所以他的意思是说，剑指美国。外交部也骂，王毅也骂，最后才国台办对着骂。但到底是说什么让他们这么生气？环球时报直接评掉，因为赖清德是毒啊，所以我们会精准制毒反制，绝对不会停留在口头。换言之，会有务实层次上的攻击赖清德。但我跟分析各位几点听，请问一下赖清德的讲稿，他们现在我们谈的是520就职文稿嘛，对不对？那大家都说赖清德这份讲稿得要先给谁看？给老美啊，欸，给美国老外看过嘛，这个是板上钉钉的事情嘛，学者认同。但我反问一件事情，赖清德到底取得美国信任了没有？我们不是先前一直跟武器报新闻观众朋友讲说没有，为什么？因为国安也好，顾立雄、吴钊燮，包括萧美琴这些人士的任命，国安团队的任命是都是小英的人，蔡英文的人嘛。是，所以赖清德还在观察阶段嘛？那一个观察阶段的人，请问一下，他敢说我今天我要读就读，我写一份讲稿来，美国老大哥你要看自己拿去看，有可能这样子吗？所以这里面讲稿的论点是老美同意之下的。对，俊祥哥，你还算客气了，你觉得是老美 agree？还是我 order 你，逼着你讲这些话，我要求你要做到某几点嘛，所以你才搞懂了吗？为什么今天中国大陆会用所谓的外交部做第一个批判？因为很显而易见的，这个不叫做态度，它是对于赖清德的炮轰，说你实在太过愚昧，配合美国的论调，所以才会用这种模式来去处理它。来了。进入了真正的深水区，当我们一步一步被推向了火线边缘，老美会帮我打仗吗？老美会保护我吗？我会面临怎么样的台海一步一步升高的风险？对，所以你等，你看着，因为我们在讨论到美国的角色跟定位问题，但你先看一下赖清德所谓的新两国论这个东西到底严重在哪里？马英九说什么会让两岸关系面临到不可预测的风险？很多人一定不以为然，说哎呀乱讲，马英九为什么？啊，蔡英文四个坚持里面是不是有提到中华人民共和国跟中华民国互不隶属？对啊，小英可以讲，为什么赖清德不能讲？对对对，为什么会有不可能的？因为他用的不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他用的是什么？中国，他就直接写中国两个字。哎，各位，他直接讲中国，哎，他等于是说把我们原本台湾中华民国是不是还拥有中国的代表权，直接送给对岸？你连屋顶都不要了。对，台湾就是台湾，中国就是中国，他背后的李文本在这边嘛。但怪是怪在哪里？是不是符合美国的论调？是哦。为什么美国国务院，甚至美国的白宫，俊祥哥，你知道他们用什么来祝贺赖清德吗？用什么？台湾总统。所以这完全一搭一唱嘛，所以这不是说赖清德今天想读就可以读了，没这么单纯，而是在中美现在对抗，是不是我们从晶片战到整个南海的纷争，到太平洋的纷争，对，大家一直在谈论到赖清德，还有讲到什么第一岛链？那第一岛链是谁的概念？美国的概念啊，所以它都是从美方的出发点，所以换言之，台湾现在在做什么动作？当马前卒的角色，而这个风险，你在问美国会不会愿意帮台湾打仗？而问反的应该是台湾会帮美国出头当大陆的眼中钉。等，政府告诉我们，当我们在提出这样的忧虑跟担心，老美会帮我们挡子弹的时候，他说没有啊，520那一天到这几天。ADIZ 也很平静啊，台海海面上也很平静啊。不，他当然是这样讲嘛。他说自嗨说，哎，赖清德520就职的时候呢，不卑不亢呢。所以我跟你讲，
整天呢都没有这个攻击老台，当然嘛，为什么？因为我们刚刚一直在讨论到挡子弹的问题，但现在的问题不是挡子弹，现在的问题是有人要把你送上风口浪尖，有人要把你送到最前线去替他作战，对不对？菲律宾是不是也一样的概念？菲律宾最近全部部署的都是谁的设备？那美军的设备啊，日本是不是新南诸岛也是美国的设备？所以台湾会不会也变成这当中的一环？而后续的问题跟大麻烦恐怕就不是什么攻击老台的问题，而是如果真的冲突一旦升温，如同美国要的，但请问一下，在第一线，我反过头来讲，替美国挡子弹、替美国开枪的是谁？会是台湾人民？好，那我就问了，说好的也在你的这个致辞文稿里面的，学生的交流呢？观光的交流呢？当赖清德总统还在坚持对等交流的时候，这些会不会变成了梦幻泡影啊？对，没有错，因为即便哦，我们讲口惠而实不至，什么意思？你已经把这个底线，把这个状况已经激化到如此激烈的状况下，你说，但是我跟你讲啊，我还是希望双边能够在对等状的状况下重启对谈。尤其他讲两件事情，一个叫做陆客，一个叫做陆生。但我要讲的是没有谈到的事情，请问一下赖清德有没有谈到陆资？没有哎、欸，最重要的钱没谈到嘛？那陆客跟陆生，你看啊，国台办的回应就很巧妙，他说没有办法赴台，这是你台湾单方面造成的、啊嗯。包括我们大家知道，六月份的时候还有所谓的禁团令哦、嗯。他说双边对等的前提，哪有促进两岸交流真心的实意？那、我请问一下哈、国台办在骂的人到底是谁？当然是前朝的蔡英文政府嘛。但你赖清德已经在开场为了美国踩得这么硬的状况之下，你觉得还有可能进一步对谈的可能吗？所以你不要叫我热脸贴你冷屁股，如果我从小地方释出善意去堆叠细小的善意变成巨大的善意的话，他会买单吗？对，现在讲的最大问题是在于说双边现在堆叠的，我们从惊吓事件，各位有没有注意到没了、没了耶，没了，是，所以有没有善意？有的哦，是有善意默默在释出的哦，只不过这个善意能不能敌过双边的恶意螺旋，其实这也攸关到两国之间，你包括你说中国自己内部的内政问题，以及台湾我们到底民情对于整个陆客以及陆生接受度到多少，所以这个堆叠不只是双边互动上的堆叠，更是在包括国内自己对于自己民意的堆叠，但是有人受不了还跟你在那边慢慢堆，我都要饿死了，为什么？观光月，各位，六月一号就要准备要抗议了。理由很简单啊，所谓的禁团令到现在为止还不解封啊。所以各位，你说释出善意哦，赖清德他这个是考验他的一关，也就是蔡英文所留下的麻烦，蔡英文所留下的烂摊，赖清德买不买账？我就问，如果他宣布说好，这个六月要禁团令，因为考量到现在的氛围，所以取消了，暂时暂缓，这叫不叫善意？善意当然叫善意。所以如果透过这种方法，蔡归赖不随，就有可能进行善意螺旋堆叠。五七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你们给了我百万的订阅，真的无限感激。我要跟大家瞪眼看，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五七报新闻。俊相还有优秀的五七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